快站起来，我们一起练武功吧。敬礼，雷毕。手挺胸，折如弓，快如风，功夫宝宝棒棒棒，快乐冲冲冲，抱拳，冲拳，下掌，勾手，是谁的声音？猜猜猜，是谁的声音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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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听听听，是谁的声音？猜猜猜，是谁的声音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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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小朋友们，我们的游戏又要开始啦！我的小耳朵已经准备好了，你的呢？准备好啦！那就太棒了，哒哒，我们都已经准备好了，赶快给我们放好听的声音吧！哦，好听的声音特别多，今天我们听哪个？小朋友们认真听哦。这是什么声音呢？小朋友们快来快来，我们再来听一听。哦，我已经知道了，小朋友，你们猜出来了吗？风，是风的声音。哦，对了，我也是这么想的，就是风的声音。小朋友们和我一起说，哒哒噜啦。哇哦，风把小树吹得到处舞来啦。小朋友们，我们也来当一片小树叶，一起跳舞吧。转一圈，再转一圈。没问题，小朋友们认真听哦。这是什么声音呢？小朋友们，我们再来听一遍吧。哦，我已经知道了，这种小动物喜欢挠痒痒，还喜欢吃桃子呢。
就是小猴子，让我们一起把小猴子变出来吧，和我一起说哒哒啦啦。小猴子真调皮，跳到东来跳到西，吱吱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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大家还有什么好听的声音呢？仔细听哦。嘘，小朋友们仔细听哦。小朋友们，我已经知道了，它有一条长长的鼻子，还可以用长鼻子喷水洗澡呢。它是谁？长，今天大大给我们听了这么多好听的声音，我们应该说什么呀？谢谢。对啦，谢谢大大。有一个朋友圆圆的，有一个朋友憨憨的，有一个朋友暖暖的，有一个朋友快乐的。有一片天空蓝蓝的，有一朵彩虹弯弯的，有一个世界它美丽的，有你成为朋友幸福的。快来吧，大家一起来吧，我是你的朋友熊小米。小黑牙。现在是清晨，熊小米正在刷牙，艾莉在刷牙，小狮子雷在刷牙，木兹在刷牙，志平在。哎，我没有刷牙，因为我没有牙齿。哦，对不起，志平，我忘记了。小鳄鱼布克也在。我没有刷牙，我正在吃棒棒糖。棒棒糖？可是布克，你现在应该在刷牙。我不喜欢刷牙，牙膏的味道好难闻，我更喜欢吃棒棒糖。布克，这样你的牙齿会长蛀虫，变成小黑牙的。小黑牙？哎，才不会嘞，我的牙齿健康的很。哦，布克，不要忘记，口腔医生吉吉今天要给你们检查牙齿。检查牙齿？喂，你的牙齿非常健康。谢谢吉吉。小米的牙齿也很健康。谢谢。艾莉，你的牙齿很健康哦。谢谢。嘿嘿，吉吉，请检查一下我的牙齿。木兹，你的牙齿非常健康。哈哈，谢谢。布克，让我看看你的牙齿。吉吉，我的牙齿很健康。布克，你的牙齿，天哪，布克，你的牙齿上有几个小黑洞。黑洞。布克，你最近有没有按时刷牙？我不喜欢刷牙，牙膏的味道好难闻。布克，你是在吃棒棒糖吗？棒棒糖。刷牙，我更喜欢吃甜甜的棒棒糖。布克，这就是你牙齿长黑洞的原因。我不刷牙，而且经常吃棒棒糖。如果你再这样下去，你的牙齿都会变成黑色的蛀牙。黑色的蛀牙。
到那个时候啊，你的牙齿不但很难看，而且会疼得吃不下任何东西。所以布克，你每天早晚一定要坚持刷牙，而且不能再吃那么多棒棒糖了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告诉你们，不要再看我了，这些小淘气，再看我，我真的会把你们吃掉。你们还看我？哼，还不上你们的当了。你们是故意想让我吃掉你们，然后让我变成小黑牙。哼，你们这些小淘气，我已经答应吉吉了，不再吃那么多棒棒糖了。什么？你们说什么？吃一颗没有关系，真的吗？也许吃一颗并不会变成小黑牙。我的牙齿并没有变成小黑牙，我就说吃一颗棒棒糖并不会变成小黑牙。也许吃三颗棒棒糖也不会变成小黑牙吧。布克，你不会要吃掉所有的棒棒糖吧？吉吉一定是在吓唬我，吃棒棒糖或许根本就不会变成小黑牙。嘿，这么好吃的棒棒糖怎么会让牙齿变成小黑牙呢？布克还跟以前一样，每天都吃棒棒糖，而且不按时刷牙。在哭，好像是布克在哭。布克，发生了什么事？你为什么一个人在哭啊？我的牙好痛啊！你们看，哦，天哪！布克的牙齿长满了黑色的虫洞，好可怕的虫洞啊！好痛啊！好痛啊！现在你必须要看口腔医生了。牙补好了，谢谢你吉吉，真的非常感谢你。不用客气，不过我知道了，以后我一定会按时刷牙，保护好牙齿。还有呢？还有，我再也不吃那么多棒棒糖了。朋友们，一定要保护好牙齿，千万别变成小黑牙呀。习惯要记牢，要刷牙，要漱口，牙齿白白又健康。哦，太棒了！小朋友，你有什么好习惯，让牙齿白白又健康吗？不能吃太多糖，要不牙齿就坏了。我每天刷牙，然后牙齿特别好。晚上睡觉前要好好的刷牙。我今天吃您的牙齿特别好，少吃冰淇淋才能牙齿才能好。少吃冰淇淋，少吃冰淇淋和雪糕。吃完饭一定要漱口。每天刷牙，你都可以杀死嘴里看不到的细菌。不能喝太多的甜饮料，要不然牙齿会疼的。哦，原来有这么多好习惯要我们记住哦，嘿嘿，托托记住了。小朋友快快来，好习惯要记牢，要刷牙，要漱口，牙齿白白又健康。小朋友开口笑，牙齿好很重要，我们要成好习惯。
我爱你大象，我爱你风花，我爱你绿草，我爱你蓬蓬，我爱你朵朵，我爱你小嘟嘟，我爱你小小智慧树，我爱你小嘟嘟，我爱你小小智慧树，我爱小绵羊爱唱歌，咩咩咩咩咩。
爱唱歌，喔喔喔喔喔，喔喔喔喔喔喔喔，喔喔喔喔喔。小蜜蜂爱唱歌，嗡嗡嗡嗡嗡，嗡嗡嗡嗡嗡嗡嗡，嗡嗡嗡嗡嗡。啦啦啦啦啦啦啦，唱歌真快乐。妈妈再见，我们挥挥手。小朋友再见，我们挥挥手。今天游戏就要结束了，我们明天再见面。再见了，再见了，再见了。爸爸再见，我们挥挥手。托托再见，我们挥挥手。小嘟嘟再见，我们挥挥手。今天我们玩得很快乐，我们明天再见面。再见了，再见了，再见了。再见，再见，再见，再见。再见，再见。